骑士正要切换车道骑到内车道时，突然砰的一声撞上纸箱惨摔，不但人摔倒在地，机车也向前滑了好几公尺，撞上前方的公车。仔细看，当时前方的公车正要停靠接送乘客，但后方马路的中央竟然出现一个纸箱，让骑士闪避不及撞倒。而这个小小的长方形箱子刚好位在路中央的分隔线上，骑士从远方骑过来几乎完全看不清楚。没事吧？摔车之后，骑士也赶紧起身到路边捡起纸箱，要当作证据。不要捡。而另一头在宜兰也发生了一起自撞车祸，小客车不知道什么原因没有沿着马路直行，却是冲向一旁的民宅，撞上了路灯90度侧翻，驾驶也受困在车内动弹不得。而救护人员获报赶到场，赶紧先帮他脱困，之后抬上担架送往医院救治。而同样是自撞车祸，花莲这部白色自小客车则是失控自撞中央分隔岛，猛烈一撞让车头扭曲变形，甚至交通标志杆就直接插在白色轿车里面。而消防员赶到现场之后，也赶紧将车上两人送医救治，幸好送医之后没有大碍，已经算是不幸中的大幸。记者宜兰花莲综合报道。